晓好不好？是是。来，你们是月薪酬的吗？好啦，可以了啦。你们是注意小节，集中火力，让人上钩的，所以你们是有锁定目标的。你们不是随时乱放弃。我就是雷神索尔，我要变谁就变谁。行啊，你们就是属于那种没有要电的人的时候，比谁都豪迈啊。对对对。然后要电谁的时候，就开始观察，哎，他好像是需要这样子做的人哦，然后再慢慢的切进去。哎，出招的时候还蛮不错。而且你要就是让，就是大家不会觉得很奇怪。比方说我们吃饭。然后就帮大家拿碗筷，就先帮他排好，然后再给别人嘛。哇！然后就坐他旁边，他可能还再帮他折一个那种小筷架。你已经很过分了，这样子做很多。对，但是就是也是要不经意的，就是啊跟他哈拉聊天，让他觉得你也很好相处。就是因为有这样子，然后有一个对象，他就是后来他就要带我去看电影，然后他始终不告诉我就是那个电影的名称，他说你进去看就知道了，就要带我看恐怖片。然后你不敢看，我不敢看恐怖片，我整个人吓歪了，抓紧紧是不是？对，我说我看那个恐怖片，比我去玩一整天还累。那我现在真的没办法睡觉，他就跟我聊天聊到早上。哇，就中招啦！这样讲说，我说你现在不仅送我回家，我现在很害怕。哇塞！我已经尖叫到这整个，他真的看得出来，因为我是真的很累，而且很多吓到虚脱了。对，而我尖叫到就是有点累，我是整个电影院那个时候真的已经吓到整个都歪的时候，然后我平常很强势嘛，那个时候就处于很柔弱，说我真的很害怕，然后他就。好了，秀秀不应该带你来看这个东西的。然后他就这样跟我聊天。但你恐怖片是真的不敢看还是装的？没有不装。我真的，我朋友很喜欢带我去看恐怖片，因为我在的时候会更没有气氛，特别恐怖。他那个还没说，我就他又来了。男生女生我不管，我都会直接把他们手抓起来，就是挡住，这样挡。你真的怕？我真的怕，因为我很怕那种突然砰那种东西，就是突然冲出来。尖叫的啦，对，那我就会一直尖叫，就是我真的很吓到。哇！真的哎，尖叫了，发现能力太强了。严谨，我们绝对不是故意吓你哦，可能是你讲的太恐怖生动了，连灯也给吓坏了吧。好的，来，小电妹。好，我的话就是我也是一个属于就是。男生对我很主动，我是很无感的那种女生。我比较喜欢就是，比如今天跟四个男生吃饭好了，然后我自己喜欢哪一个男生，我就会比较主动的去跟他，主动出击，对，主动出击型的。锁定目标。就是如果他太主动的，比如帮我夹饭啊，就是夹菜到我碗里啊，我不喜欢他，我反而会觉得你好烦哦，你会不要管我，我就会觉得就是你不要再这样了，我就会说没关系，我可以自己来这样。对，然后如果是我喜欢的男生，我就会很主动，比如他今天。比如好，他流汗好了，我就主动真的会帮他擦汗，然后帮他加菜、倒水什么的。然后可能如果他真的还是不理我的话，我会想尽办法去引起他的注意，比如跟他聊聊他的手表，聊聊他的穿搭什么的。对，会问他说回家路上就是他家在哪里啊？如果他比如他有开车的话，我说他比如他家在离我家很近哈，我说那可以顺便搭你的车一起回家吗？哇，然后他如果说可以的话，一起回。空间只有你们两个。对对对对，哇，暧昧的空间，我要的真是我要的，然后就是一起回家。那如果说亚美啊、小扣啊、佩姐啊，他们四个通通要上车呢？上车一起上车，先把他们送回家，再送我回家。绕一下，绕一下没有关系。命中率很高。我们要给所有女生知道，我们到底要怎么样才抓得住那个什么攻什么攻。然后你现在心仪的，或者是你暗恋的，然后你为什么他都看不见你呢？我们就要知道有一些撇波了。是的。我们今天也要来讲，直接讲用什么招，用什么招数，对准什么。哎呦，真的是哈。好，来，旧局是属于这个基本星座的哈。基本星座有开创性，牡羊、巨蟹、天秤、摩羯，因为现场只有他一个做代表，我们勉为其难把他当成我们幸运场对象。麻烦了各位。对，我们现在要讲勾男的招数哈。麻烦了各位。其实我觉得这一组人自己本身就是猎人，所以请不要去猎他，这是第一个守则。因为他们最讨厌就是被人家逼，
你来追我，那我只能应付你。那这个让我，那你我们的那个主从地位，或者是我对你的观感会全部的改变。很像 Christy 的心态，对。所以记得哦，他们是温水煮青蛙，我们一开始的接近一定是要很温和的。有啊，我比如说可以聊聊家常的事情啊，聊聊天。然后他发现，哎，你就是来跟我聊天的，你好像也没有要干嘛，你看起来也很平常心，跟谁都聊天。他会对你卸下心防。对啊，我很容易吸引到母羊座的，母羊巨蟹。那是因为他们在攻你，他们在追你。那会主动追的这个这四个星座是花心的，你要小心。加，对，花心的，对，就是很不经意的，就是突然碰到旧疾就。如果旧局在追你，就是他在耍花心。那正常，我们要跟他聊什么？就正常，没有这么严重。正常情况下，我觉得这四个星座他会观察，他会花很长的时间观察。老师讲的没有错，牡羊座像我啦，我知道牡羊座的男生很容易被人家讲成就是中央空调的男生。就他冷气一出，所有人都吹得到。哦，你会觉得，哎，他很喜欢我，他很好。牡羊座其实会有这种个性，这是蛮，这太有自信，这太有自信了吧？没有，真的真的，牡羊座照顾人照顾起来，那真的。可是牡羊座他喜欢你，他是直接就是跟你讲的啊。对，是啊是啊。但是他没有喜欢的人，他也会照顾得很过分。真的，他会让你觉得你不要这样，这个不行。他说，哎，我就是喜欢你，我就想对你好。他们就会这样讲，所以这四个星座也常常让人家觉得非常的暧昧，有点暧昧。好 ，anyway， 现在我们讲的是我们要去攻他嘛，所以其实攻这一组人要非常有耐心。刚刚讲的，你要先卸下他的心防，然后当然再来，你就要跟他聊工作的事情。其实我觉得只有工作的事情他们会滔滔不绝，是私人的事情他们绝对不会去聊，是包括他住哪里什么，你要套他的话绝对不可能，是住哪，所以咯，最好的方法就是从工作跟他连接，想尽办法，比如说下一次有什么 case 我们一起合作，这一类的连接会让他比较对你感兴趣，然后对你这个工作感兴趣之后，你们就有机会日久生情。哦，如果没有工作的话，那就是常常聚会。比如说他们很喜欢一群人一起，对，那在这种一群人的场合就可以常常日久生情，但不能单独，不能单独，是啊，因为没有，因为他们是心房很重的一群人，他如果觉得你在追他就会开始去评估嘛，如果他不想要你追他，或他你不是他喜欢的菜，他就会隔离你啊，冷淡你啊。这些人回到家是会变脸的，因为你已经跟他在一起了，你是自己人了。对，他们对自己人比较坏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二组哈。啊，我们先从固定宫看起，好不好？金牛、狮子、天蝎、水瓶哦，那就是玉祥跟玉豪，亚美，还有亚美酱，还有小空，好，我们这一组的人呢，如果你们要把这样的男生，其实这些男生是很需要成就感的，所以如果你会发现他身上的强项，他们会非常开心，会觉得大家都不知道我其实就是一个很会控场的高手，只有你看出来了，天啊，这极力的夸赞我们。在做这件事，只有你看出来哦。对，真的，我们很需要这种女生，很需要鼓励。对，那个男人都优越感起来了。我们都会啊，没有没有应酬的，跟你真的只有看到他做的一些小动作，我们只是一直都看不出来他们有什么。想自己放努力看，不能硬讲啊！你要搞清楚哦，固定星座的人都觉得自己很善良、很真诚。很为大家着想，所以你发现了他这些特点，他会觉得哦天哪，你终于有人知道了，只有你在注意我的感觉。所以你用这个方法，你首先你可以吸到他对你的注意，他会觉得，因为他很喜欢收集观众跟知音这样，因为他脆弱的心灵需要照顾，喜欢被暗赞，对，喜欢暗赞，很在乎业绩，好吗？那很辛苦哎，我们本来就是过得很辛苦的一群人呢、啊。那这样子基本功很爽啊，因为他们很有自信啊，因为他自己主动。我觉得我们这一组金牛、狮子、天蝎、水瓶，那个有时候自信都是撑出来的，他们内心是很不自信，对，自卑转自信，是，化悲愤为力量，对啦，常常化悲愤为力，然后常常被欺负，然后又不知道怎么还手，很多委屈的一群人。对，所以你在我们另外一半，你们就是要一直鼓励我们，让我们那个能够填补那个。那我如果说，哎，玉豪，你是我看过就是穿那种肤色的。穿出穿的最好看的，这样会爽吗？就很少人可以驾驭这种肤色的。他俩又飞出去了。后面就多了。征服
不同星座能记住这招就对了。面对这一组人，简单讲，他是最需要方法的，他是最需要吊他的。我也是双子的，这一组人就是跟他玩，就大家去玩。终于知道有一个处女座的男生，他喜欢我是可能看到我身上最有什么。现在终于明白了。哦，对对对，我一定要附带一题。